为了能够与你相遇，我已经跋涉了千年，侥幸了千年，从千年前的那次日落一直到今世落日又重新升起。我曾经孤独地走在荒芜的沙漠，苍凉的戈壁，也曾经滚爬过崎岖的乱石，斩踏过重生的荆棘，肆虐的风沙曾迷乱了我的双眼，雨雪湿透又风干我精疲力竭的躯体，可我依然不能停下脚步，因为我知道，我知道呵，你就在今世那棵紫丁香盛开的树下等我，等着为我擦干流淌了千年已经冰冻的那颗泪滴，等着为我拂去千年的尘埃，等我微笑着将手放进你的手里。可是我的爱人啊，为了今生与你相遇，我已经被时光夺走了一切，除了一颗伤痕累累一息尚存的心还在我的胸膛里，请相信，请你相信呵，这是我最最珍贵的礼物，为了和命运争夺它，我拼尽了最后一丝力气，请你将它好好珍藏，好好珍藏，千年的找寻只为了能够让它在你的怀中与另一颗心紧紧相依。文远方的寂静图来自网络青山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